我拥有一切，我本来就是无限。我内在的神圣和智慧会指引我，带领我走到应该走的路上。我总是吸引到美好的人事物。我真的好好彩，我真的好有福气。我有能力去应付和面对人生所有的挑战和难关。我拥有一切需要的资源。我身边总是充满着美好的人事物。我总是遇上善良又有智慧的人。我内在的神圣和智慧会指引我，让我看见美好，让我克服恐惧，让我放下焦虑，让我内心平安，让我从神圣和内在的智慧得到强大的力量，让我找到解决问题的方法，帮助我突破自身的障碍，帮助我看见宇宙的伟大和神圣的爱。我拥有更加广阔和慈悲的胸襟，去接受一切能够让事情好转的可能，一切美好的结果。我有能力去保护我自己和所爱的人。我会以更加平静和淡定的姿态作出最好的决定。我信任上天的安排，因为一切的安排都是最好的。我臣服，我谦卑，我感恩。我明白生命之中所有的苦难都是为了成就我而来。只要我愿意去转化，去转变，去接纳一个全新而更加美好的自己，我就能够拥有一切我所渴望的，我所需要的，我所期待的。我的思想变得越来越正面，我的直觉变得越来越精准，因为我越来越能够接触自己内心深处那份神圣和智慧。我明白这个世界本来就有很多的无常，而事实上无常和生命本来就是一样，因为生命的本质就是无常。面对无常的时候，我会带着一份慈悲和一份的平常心，让到我内在的神圣和智慧绽放光芒，带领我走出黑暗，带领我见到光明的道路，带领我看见事物和事情的本质，带领我感觉到爱。我知道我会作出更加明智的抉择。我知道所有的破败、失去、困难、痛苦、挑战、心痛和眼泪背后都是上天一份莫大的慈悲和爱。所有这些都是为了帮助我成为一个更加美好的人。我拥有一切，我本来就是无限。我是一个值得被爱的人，我值得被珍惜，我值得被尊重，我值得拥有丰盛、健康、幸福的人生。我对我所渴望的都充满着热情。我专心专注地向着目标前进。我拥有无限的潜能，
我相信我的梦，我相信我有能力得到一切，我是丰盛和富足的，我拥有足够的资源、金钱、爱，我有能力去创造我想要的，无论是金钱、财富、感情、将来、机会或者人生。我爱我的世界，我爱我自己，我爱我的生命，我爱我身边的人，我身边包围住爱我的人，他们都渴望我能够成功，因为我的成功是会令到这个世界变得更加美好幸福。我知道我是有力量的，我有无限的潜能，我有创造一切我想要的东西的能力，我拥有美好、健康、富裕、成功而幸福的将来。其实我知道我已经拥有这一切，而这一切会变得更加更加美好。我的信念坚定不移，我内心充满勇气，我渴望改变，我知道我有能力去创造积极而正面的改变，我对这些改变感到兴奋感恩，因为这些都是上天对我的眷顾，这些都是我的福气，我内心渴求，我内心呼唤，我内心祈求，而上天对我的回应。即使在过程之中我可能会经历一些挑战，但是我知道这些挑战又或者甚至是苦难，只是为了激发我内在的潜能，肯定和巩固我的能力，肯定我的价值。我知道好运一定会降临，奇迹定必出现，因此我越来越有自信，我越来越肯定我的价值，我变得更加有力量，变得更加强大。这些都基于我拥有一颗善良而真诚的心，我渴望这个世界变得更加美好，更加有爱。我知道我值得，我值得拥有爱我的人，我值得拥有丰盛富裕，我值得拥有健康，我值得被尊重，我更加懂得爱自己爱别人，我更加懂得为别人创造机会和价值，无论是金钱亦或自身的价值，我更加懂得去爱我自己，我更加懂得去爱别人，去爱每一个灵魂，因为我知道万物皆有灵，我尊重一切的生命。在我成长的路上，所有经历过的一切，无论是悲伤、痛苦、快乐、美好、难过，亦或障碍重重，我都有能力去跨过、去克服、去转化。我的心
变得越来越成熟，越来越慈悲，越来越柔软，越来越安稳，也都越来越踏实。因为我知道，只要我去做我该做的事，我内在的神圣和智慧就会带领我走向该走的路。只要我敞开心扉，接纳一切的可能性，心怀着慈悲和爱，我就会拥有我想要的人生。我更加知道我存在的价值，我生命的意义，我变得更加有力量，更加实在，更加有自信。因为我知道我在这个世界上面存在的意义，这个世界会因为我的存在而变得更加美好。而我知道只要我愿意，我可以成为一个更加伟大的人，创造无限的奇迹。我相信，我臣服，我接纳，我感恩。我会拥有丰盛健康、富裕幸福、快乐、美好的人生。因为我和你一样，我们内在都有一份神圣和智慧。我们每一个人都拥有无限的潜能。我们每一个人的内心都拥有一份光和爱。我就是你。